能够叫做说直接给钱的奖励，而是用容积去做一个所谓的变相奖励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其实最近几年，事实上各地方政府相对而言是比较收敛一些，因为不止台北市，我相信呢，目前很多建商，如果说台北市相对局限的话，慢慢的也往中南部在位移。所以基宏大哥，你有没有发现说，其实中南部现在目前这种养地的状况，或是停车场大举新建的状况，也慢慢的多起来。这个其实要从另外一个地方看哦，就是建商他的营业项目是什么？就是买地然后等着盖房子啊，所以不能说建商大举列地不对了，就是他本来就是要进货，进货等着生产制成产品，我先买原料储存起来。其实我上次大概简单的看了一下，就是我们现在上市柜的这个跟建设有关的大概有82只，已经有好几只手上一块地都没有了，所以他下一次的业绩在哪里其实是不知道。这其实那在涨什么？对啊，在涨什么？这其实是一件不是很好事，就是这个公司已经没有产品了，那他的财报上面可能都是员工啦，或者是一些支出啦等等的，那个财报应该是会很难看，尤其我们现在的报表采的是就是实际完工才能整个认列的这样的方式。那建商本来就是要进地，那北部已经价格高，然后这个开发慢，那当然都是往中南部赶快再去做一些布局了。根据统计，明年的推案量可能比今年大概少5%，看起来也还好，但是在这种价稳量缩的过程里面，要留意到未来的空间可能会比较有限。空间有限，所以呢，观众朋友，有一些人也许你会觉得会不会有机会出手，因为它会慢慢的往下修正。但是房市的风向真的告诉我们是会下跌的吗？我们稍后来讨论。其实呢，最近年关将近了，最后3个月大家都在观察说到底要不要买房子，但事实上时间来到了最后一个月12月的同时，大家又在看农历年前有没有机会再进去房地产市场。其实观众朋友，我们来看一下大家呢存有的疑虑，基本上都是一样的。我们先来看到呢，今年2013年选出的房市代表字就是忧心的忧。到底忧什么呢？有人担心的是这个房市可能会泡沫化，有人担心的是怎么样都买不到房子，也有人担心的是房市会不会面临大举的修正。每个人担心的角度都不同，但是的确都在有忧虑的情况之下。那么我们再回顾一下过去几年呢，房地产的市场如何走？其实从代表字就可以看得出来，因为2009年呢，当时金融海啸之后，其实大家都觉得价格很低，所以呢，当时房市慢慢的活络起来，这个字呢，的确呈现了房地产向上走阳的趋势。再来到2010年，这是飙的不得了，2成、3成、4成全部都在涨。2011年似乎就开始买气停滞了，而2012年过去大家等了一整年，到今年2013年忧虑的状况之下，还要回头继续等吗？还是说我们未来的房市应该要如何用数字来观察？研发长。其实这个今年是忧哈，但是我想明年民众应该是想说，要让你总要出现一个跌嘛，对不对？对，怎么都没有等到跌，怎么都是活狂啊，这个等又都是应该要有一个跌字嘛。但是啊，有时候这个期望不如这个，有时候期望值啊过高就会破灭这样。其实我觉得明年的房市啊，我是记得之前好像这个曾经有一本畅销的靠叫这个理财圣经，叫做当初叫做随时买随便买不要卖。前几年的房市以整个台湾来看都一样，北台中部南部都一样，随时买就是说你存到了钱，你有第一桶金，马上出手，你就随时出手，随便买。你看北台湾、台中、高雄，你北台从淡水、淡海、新市镇一路划到现在，英歌已经开到3字头了，对不对？随便买嘛，哪怕是芦洲，包括巴黎，随便买，随便赚，但是就不要卖，不要卖，就是等个几年，奢侈税过去之后，然后再卖出来，不要卖。但是哦，我觉得明年开始变了，不能够随时买，也不能够随便买，更不能随便买，因为区域很重要。但是。那就不要卖。我那天去一个讲座，就一个勾者，他偷偷拉5块，就说他说他买到红单了，怎么办？而且中介不帮他处理，我不讲哪一家做。他说他红单，他说你就是买到最后一张红单了、啊。所以明年的市场是绝对是不能够随时买，随时买就是你就这钱不要随便出手，要看地区。那我觉得明年台中的市场会爆量。
因为很多大型的台北的建商，双北是买不到土地了，对不对？根本就跑到台中，台中我告诉小啦，几百万一两百万，刚才讲三百多万都买了嘛。但是高雄的市场可能就会稍微平静一点，那但是台中会是冲量又冲价。那但是我觉得台中的土地的供给量跟北台来看是完全不一样的架构，要特别小心它的供给量。但是我们从这个风向球其实很简单，今年的风向球，住宅的风向球到十一月创下经营的新低点，不是新高点，是新低点。22个月，将近快要两年，而且连续6个月出现代表衰退必须注意的黄蓝灯。那这代表什么意思呢？其实分数高低，我觉得重要的是工地有没有来人。工地它的分数再高，比如说今年329档，哇，分数很高，对不对？329爆量，今年上半年，但是今年928衰退了30%，本来要推1500亿的，结果只推了7成6成这样，所以没有预期的这么好。所以风向球的这个分数低，主要是工地下面了，淡海新市镇，包括当初的五股啦，包括现在桃园啦、青浦啦、大园啦几个地区首饰购物的来人都一直往下走，十一月又比十月大概少了20%，一直往下走。那工地没有来人的时候，你房价还要继续涨吗？所以我呼吁建商不要再强出头，好，强出头就是说价格乱喊，价格一定要往上走，那就修开价开得比较平实一点，让购物者买得起，我觉得是明年的王道。其实如果建商真的想赚钱，也许价格修正之后会有销量出现，但目前为止我们来看到的状况是台北市已经要向一平单价九字头迈进了。季宏大哥，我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以我们来实力来说啦，九字头我觉得一平90万我是买不起的，所以相对我就会缩手。如果大家的心里都是这样子想，会不会房市真的下跌的几率就会变得很高？你其实看那个刚刚那个代表字啊，它很有趣，12年是等，13年是优，那谁会选这个字呢？都是买方在选这个字。你觉得这是买方市场的代表？是买方选。如果卖方他没有什么好等的，卖方现在没有什么好优，因为价格是在最高的时刻，比前年去年什么都高。但是他怕卖不掉啊。对，所以他的忧虑性并没有那么高。那买方他为什么忧呢？他忧的就是说，哎，好像越来越贵，等了一年十家登录打房奢侈税，结果都好像没有看到什么效果。那现在市场上比较主流的讲法哦，市场上比较主流讲法，很多学者专家提出来，就是说在2015年会有一个比较大的下修的开始的这个速度。但是我们仔细的观察一下，这个是不是这样啊？很难这样说了。我没有别的意思，但是就是说今年在十一月的时候做一个统计啊，我们 GDP 虽然是下修，但是房地产交易占 GDP 的25%。对，那在这么大的比例之下呢，明年是选举年哦，七合一的选举，而且政府要喊高一点，对不对？因为今年都不保二啦。对，它有两种做法。其实明年年初等到这些候选人就位的时候，看他们喊的方向，就知道他们是往哪个地方开大小。那是什么样的状况？我跟各位说一下。第一个就是说 ，OK， 现在的房价仍然高，那为了要让广大的民怨消除，所以我们要重手的去怎么样，这是一种开法。那另外一种开法呢，就是说 ，OK， 所有的经济数据都不漂亮的情况之下，我们要继续维持的执政优势，股市要不要做，房市要不要做，要不要做出一片欣欣向荣的样子？所以他可能开大，可能开小哦。是。那等到二月那个时候，很多候选人宣布就位之后，这些态势才会渐渐的比较明朗。那现在建商为什么不愿意推案呢？因为第一个，我要买土地越来越困难。那现在方向搞不清楚的情况之下，我去做一个规划，去踩一个地雷，万一炸伤了怎么办？万一被人家当作祭旗的怎么办？对，这会是一个很大的关键。那再来，刚刚陈应哥其实有提到一点，就是资金的这个问题。对。你说资金会不会对我们产生很大的这个动能的影响？国内你可以看到，最近这个股，不是说最近啦，这一年多来，从正所税开始，你看成交量都大概在700亿、800亿，然后 OK， 我们20兆的市值哦，外资只占2600亿，所以它的比例，那它如果大票抽的话，它抽是抽什么？只有抽走这2600亿，它会全抽走吗？然后。20兆里面的2600亿全抽走，影响的比例非常大吗？那再放眼到房市好了，外资到底占了多少？有多少大楼是外资买走？它其实它比例没有那么样的，
没有那么样的惊人，它只是在新闻性上或者是指标性上有一个意义，就是说 OK 外资离开啦，或外资到了多少货，抽了多少资金走。唯一比较有大的影响是像陈英哥讲的，就是利率的这个牵动。那我们会不会在短期之内做很大幅度的利率调升呢？恐怕呢，以现在的经济状况，要做很大幅度的利率调升是不容易的。那利率如果没有办法大幅的调升的话，现在出现的就是这个税，像刚刚讲公告限制、公告地下，影响这几个税，已经把卖方的持有成本往下拉。如果再配合所谓的利率上升的话，他持有这个东西已经涨不动，越来越高啊，已经涨不动，而且持有的成本又加重的情况之下，他才可能会去做一个脱手这样的打算。那脱手才会造成价格的松动。目前所有的价格就是锁在这个框框里，你不买没关系，我等，放着大家看。那看到什么时候？现在就是这两个字的代表。等的人越来越忧虑，如果明年万一开大，这些人再也等不住又出来买，等于建商的买气就被确立住了。像刚刚你讲到那个问题，我就讲这个公告调这么多，是不是代表涨幅有这么多？那不一定，那要看买方的接受程度。那如果说明年他政策上面要是往这个地方一歪下去，像今年我很惊讶，就是前面讲的震天响的那个奢侈税要变成四年了，要囤房税，要这个要那个，看起来是要下一个很重的重手哦。可是突然就收得很、对，不了了之，现在平静如就是如水。看到 GDP 现在变成这个德性，然后这个比重又这么重的情况之下，我是不是还要下重手把它消灭掉呢？尤其明年七合一的选举又到来，所以政府在这个摇摆的过程当中，怎么去做一个取舍啊，其实很重要。其实刚刚讲到的选举因素，我觉得它是会影响明年房市的关键。所以消费者回过头来，你手上有房子的人，可能相对还会担心一点，因为我会怕说我的房子到底卖不卖出去。如果以刚刚的季宏大哥讲的税收部分好了，我要请教嘉欣姐，这个税刚刚讲到的是所谓土增税、所得税、房产交易税，还包含了增值税，甚至是租赁的所得，我现在通通都要来往你身上来抓钱。那么呢，如果我现在所有的成本都要往上垫高，我是不是要早一点脱手呢？如果量有出来的话，也许它可能会不会先崩，然后再慢慢的往上买。其实我们这样说好了，今年的关键字是优嘛，但是优加了一个人是什么？是优秀的优。所以换言之就是说，其实对于手上持有不动产的民众来说的话，他们可能要去思考的就是一个所谓择优入市。我也许可能有十间房子，对，那我会留下可能未来它有增值空间的，它也许它好出租的，这样子比较相对比较好的标的。所以换言之，可能有一些比较弱的标的，它会把它淘汰掉。所以其实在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之下的话，我们会觉得说，当税的这个部分往上加，像刚刚志玲你有提到的，比如说其实它这个最直接影响就是有一些投资客，他可能手上有一些相对比较多的房子，那过去我一年之间交易其实没有土地增值税的问题，那我现在卡了两年的奢侈税，我再怎么样我一定会有土增税，所以其实成本就加上去了。那再加上就是说，现在国税局它是以这个实质交易来当做实质的一个市价的一个部分，对，来当做苛征你房屋财产交易所得这样子的一个基准。它已经不让你很多近期交易，它已经不让你去用这个所谓的房屋评定限值去乘一个趴数这样子的一个相对比较低价的一个算法。所以其实就像刚刚季宏哥讲的，你的成本会往上加，当你成本往上加的时候，其实对于这些卖方而言，他当然要留下他觉得比较好的东西，因为毕竟不动产对台湾人来说的话，他还是某一种程度，一方面可能就是保本，对，那二方面的话，很多的可能比较资深的民众，他会觉得说，他这个东西其实我相对而言，因为台湾的养老其实做得不好，是，那我们把它当作是一个会赚钱的哑巴儿子，所以其实可以看得到，就是说，我会认为说市场当然可能会有修正的空间，但是你说大幅度的修正，那针对一些相对比较好的一个标的，我是觉得难度可能相对比较高，因为如果以这嘉欣姐刚刚的